大家好，我是黄牛，欢迎收看本期百问，这是第142期了啊！大家多多关注一下我这个新人 UP 主，好不好啊？点一下关注啊，特别感谢。OK， 最近呢手机不是太多，但是呢各种各样的发布会大事倒不少啊，比如说 OPPO 绿厂这边的概念机啦，我们也之前做了视频，然后 vivo 这边的新系统啦啊，我手里啊有。我应该是第一个体验到的啊，这个 Origin OS 的这个新的这个系统，然后还有就是苹果的 M1 的芯片啊。我现在看这台电脑啊，这是16寸的，当时花了将近2万块钱买的，我现在想把它出掉，然后买一个 Air。OK， 这几个内容呢，我们都更新了专题的视频，咱们来看一看第142期有哪些小伙伴上电视了，都提了什么问题。OK， 第一个问题是来自白明星二的小伙伴 GO 护车啊，小白，华为出售荣耀之后啊，荣耀还能继续用 EMUI 吗？年底的荣耀 V40还会出吗？求翻啊！这个问题确实在之前我们的视频中还没跟大家聊到啊。终于，这个之前讨论了很长时间啊，荣耀也是被卖了啊。其实呢，严格意义上讲啊，它不应该说是被卖，因为它接手的呢是这个国资背景的一些基金，还有就是华为的分销商们，好几十家企业一起接手的。其实呢，你可以把它理解为一种剥离啊，就是从华为的控股呢变成了完全独立的一个品牌，但是呢，它的整个高管系统啊、管理层啊、整个内部的运营机制上是并没有什么变化的。所以说什么 EMUI 这肯定是会用的呀，对吧？这个 V40啊，我觉得应该会出的，因为如果要是 V40不出的话，那荣耀这个品牌可能就危险了。它现在出售了剥离了，你能感受到华为在自救。全部剥离了之后，即便用不了麒麟系列的芯片了，但是它可以用比如联发科的呀，甚至说骁龙的芯片都是有可能的啊。还是希望都保留吧。OK， 第二个问题是来自 B 站的小伙伴，来份炒饭不要鸡蛋啊！我吃炒饭必须要鸡蛋啊！这个官方的8+128G 的 Mate 40 Pro 还是选择第三方的8+256G 的 P40 Pro Plus， 两个的价格差不多，都是6500，买哪个好一些呢？或者说更推荐哪一个呢？还有大概什么时候 Mate 40 Pro 会没有货啊？什么时候会没有货？如果要是全量开售的话，按照 Mate 30的那个节奏，可能2-3个月就已经卖完了。所以说这一次呢，它就要点式放货，就是放一点存一点，放一点存一点，就不会全量的这个开售，因为它要维持品牌的热度，维持产品的生命周期，拖到芯片的这个国际形势有一些变化啊。首先你说的这个 Mate 40还有这个 P40 Pro 啊，这个选择上面，我们之前内部呢也讨论了一下。非常意外，就是很多人选择了 P40 Pro Plus。其实我个人也更倾向于一点这个机器，因为它真的是华为技术的集大成者吧。从这个外观 ID， 还有就是材质方面，还有就是它整个的摄像模组方面，我都觉得 P40 Pro Plus 真的是非常不错的。当然，这个 Mate 40 Pro 也是非常强啊，毕竟芯片这块就要领先一大档啊。我觉得这两个机器都可以，真的。就是都可以。好，这个第三个问题是来自 vivo 的小伙伴 ，vivo 的新系统 Origin OS 已经发布了，有没有什么有意思的更新？这个我们是出了一个专题的视频，你可以去看一下。然后在这个百问里呢，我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它的整体设计思路。我们在视频里也说了啊，就是它的整体设计思路呢，也是这种小组件的形式。这个 vivo 这边呢，管它叫原子组件啊，其实都差不多了啊 ，iOS 的这么一个风格，因为也网传嘛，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啊，是这个。iOS 的这个工程师操刀做的，从那边挖过来的工程师做的这个蓝厂的这个 OS， 确实还是很苹果范儿的。但是在色彩搭配上，还有就是整体的风格上面，其实也是有vivo 的一个传承的。在色系方面就能感觉出来，它还是相对来说要鲜艳一点点，这个更加的引瞩目一些吧。然后在组件的这个风格上呢，它呢。相对于 iOS 这个小组件来说呢，增加了2级的功能，就你可以点按，你可以操作，然后这个 iOS 这个更多是展示的这么一个功能，就是让你看，然后展示一些信息，这个是有本质上的这个区别的。我个人觉得啊，这次改变还是挺大的，而且我们在实际的使用上呢，我觉得也还 OK， 并没有说是换了一个皮肤。那如果管这个都叫换皮肤的话，那这个皮肤真的还是换的挺大的啊，因为这些组件的开发工作、适配工作，我觉得都是一个非常复杂的过程，而且底层啊，就是高刷各种方面优化也做了挺多的，这个不能说它是换皮肤。如果真要是换皮肤的话啊，一加下半年开的那场是吧？那个。对，那个是那个是大家懂的啊，不说了。还有很多小伙伴说这个 Origin OS 啊，有点像 WP 的那个多卡片堆叠风格，确实也挺有那个风格的。我觉得这想法还可以啊，不应该算是这个换皮肤。当然，我也要说一下，就是
它现在 bug 还很多啊，我们体验的这版 bug 还很多，我不知道它真正到用户手里的那个原版的稳定版它是怎么样的，到时候我们会第一时间也跟大家做分享的啊。好，下一个是来自 B 站的小伙伴林青，小白有没有什么抠图软件可以推荐一下啊？用了好几款，效果都不是特别的好。好，又来了我们的无恰饭分享环节啊。平时我们也有很多抠图的需求，比如说封面啊，各种各样的这个图片啊，小白测评的各种地方的这个图片都要有需求。我们的公众号小编呢分享一个自己常用的一个抠图的小程序，注意它是小程序，不需要你下载，直接在这个微信里面的啊，它是使用 AI 抠图，就是不用再去描边什么之类的，你可以在百问的微信公众号后台回复抠图这2个字就可以了，你可以直接存一个，然后偶尔用的话把它调出来就可以了。好，下一个是来自百命星光2的小伙伴，叫橘子不是橘子，橘子不是橘子是苹果嘛？巨龙啊，想买一个鼠标在家里用一下，要求不是很高，最好100块钱以内，有什么推荐的吗？这款鼠标呢，就是我们工作室的小伙伴们推荐的罗技的 G102啊。如果要是熟悉的小伙伴，应该都知道这个型号啊，这个颜值比较高，然后机身呢也比较小巧，跟手性和操控性呢都比较 OK。这个鼠标的按键声音也不是特别的大，而且它腰部呢有这个 RGB 的流光灯条，RGB 加持还是不错的啊，可以说是一个比较不错的吧，入门级的游戏鼠标也还可以啊。无恰饭啊，这个真的是我们自己在用的这个小鼠标。OK， 下一个是来自微博的小伙伴幽魂熊，小白，OPPO 的转轴屏看起来非常酷，实际上手感觉如何的完成度怎么样？未来会量产吗？这个我们之前也给大家出了一个视频啊，但是在视频里呢有几个点没说啊，因为当时时间特别仓促，我跟大家做一个补充。有很多人说这个手机达到300克啊，我现在告诉你，那手机真的特别轻，真的，那手机特别的轻，因为它很多结构件当时用的是塑料的，所以说就保持了一个非常轻的一个这个体感。因为我看弹幕有人说啊，是吧，300克、350克，真的没有，我估计那手机真的也就200克，它比我想象中的要轻很多。而且这个机器我觉得最大的意义就是什么？可大可小，就是你在正常使用的时候，它就是一个6.7寸的正常的大家使用的一个手机，然后你想让它变大的时候，你想让它是吧有一个大屏体验的时候，它就可以拉开啊，这个都没有问题。然后这个手机呢，我觉得它后面量产上啊，可能没有那么难，但是它不推出的一个很大的原因，我估计应该是软件适配，就是它拉开了之后，它的软件适配是一个非常巨大的工作量，包括他们自己的软件适配，当时它发的时候只适配了4-5个，然后你再让第三方的 top 级的应用再适配你的这个宽屏，是吧？这是一个非常漫长的过程。所以说，三星和华为采用的，比如说平行世界或者说多窗口啊，他们是采用了这2种思路。那么 OPPO 这边其实它还没有一个特别明确的思路，未来有机会量产吗？我觉得很有机会，因为相对于不管是内折屏还是外折屏，还是什么各种那种3折屏，我觉得卷轴屏对于我个人来说我更喜欢。我觉得卷轴屏非常厉害。好，下一个是来自 B 站的小伙伴啊，小队长 G 啊，小白你好，准备给父母1人买1台手机啊，2000以内有什么推荐？1年了你都没有回复我，我也就没买。你这个理由找的非常好啊，是吧？我刚看你第1句话的时候还想夸你一句，但是看完最后1句话我就觉得你没有这个诚意。那好，我现在回复你了，你可以给你爸妈买了啊，2000块钱以内父母选机啊。其实选择还是挺多的，我们这边推荐的是这个 X7 Pro， 然后2000块钱的话呢是可以入手的，因为它在这个级别性价比是非常高的，65瓦的快充，天玑1000 Plus， 还有6400万的这个4摄不管从哪个方面来看，这个机器基本上挑不出什么毛病，120赫兹的这个高刷啊也还是 OK 的。这个机器整体的质感方面其实也要比小米那个要好一些。我知道有很多人在刷这个至尊纪念版啊，这个 K30S， 首先那个机器超级难买。第二个呢，那个机器的质感方面确实差一些，我觉得父母的话，他应该不是那么追求性能，因为它那个卖点是这个865嘛，865的守门员，我觉得稍微便宜了200-300块钱，然后性能方面也 OK， 是这个 X7 Pro 或者说这个红米的 K30 Ultra 这2个机器，我觉得是更推荐一些啊。OK， 本期视频我们就先跟大家聊到这儿，更多内容和精彩呢，大家都可以扫码关注一下百问的微信公众号，然后我们的B 站啊，这个视频大家可以3连一下，关注一下。微博这边呢也是有我们账号的，大家可以关注一下百问视频。上期的重要小伙伴就是他，记得赶紧私信我们的小编领取奖品。我们发现啊，很多人啊他不领取奖品，不领取奖品呢，我们就集中抽个大的。如果要是有2-3期都不领的话啊，就都抽给1个人啊。还是老规矩，在我们的百问微信公众号后台回复“干货多屁话少”啊，也可以回复问题，回复这6个字，你就可以参与活动了。每周我们将会抽取1份数码奖品。好了干货多屁话少，百问我们第143期再见，拜拜。